在德国的地位大概就相当于是凯旋门在法国的地位一样。拿破仑还命人把这个勃兰登堡门上面象征着胜利的胜利女神像给拆了下来，运回了巴黎。导游带着大家骑着自行车逛柏林，这就是这个国会大厦的正面，确实是非常的高大宏伟壮观。法国输了之后，对于普鲁士的赔款的建造。亚历山大广场，这是柏林的市中心了。这里有个电视塔，应该是柏林最高的一个建筑，地标性建筑。这里估计以前也是亚历山大征服的地方。这个广场这里有个喷泉，这个好像挺有意思。这是青铜的吗？好像是。这里有一个这个马丁路德的雕像，这是宗教改革的领袖，那他手里是捧了一本圣经，就是在他进行宗教改革之前呢，圣经都是拉丁文的，然后就是他进行这个宗教改革，然后圣经才开始被翻译成各种文字，然后大家才都开始能够独立的阅读圣经。以前圣经是被掌握在那些这个宗教人士手里的，就圣经的解释权普通人是不具备的。然后这个雕像呢是设立于1895年，19世纪，然后在二战时期呢，为了防止它被炸毁，就被运到了附近的一个教堂，然后这是一直到1989年才重新又运回来安放在这里，这个亚历山大广场这里。所以它是在西方的近代史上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物，马丁路德。这是亚历山大的地铁站，也是非常的工业风，非常的包豪斯，真的是德国人把实用主义发挥到了极致。哎，这个车厢应该也是挺新的，它这里有电子屏，然后它那个窗户也是可以打开的，所以它应该一年的大部分时间都是不开空调的，就直接开个窗。这个地铁的窗户上面都印了这个勃兰登堡门，就是德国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历史建筑，然后也是我们正要去的地方。可能就是因为这条线是去这个地方的一条地铁线，所以他就把所有的这个车窗上面都印上了这个标志。这个地铁站应该是新建的，这就不再是那种包豪斯风格了，不再是工业风了，他们就把这个柱子包起来了，然后整个墙面也都比较美观干净。他们这地铁这里还有这个监控，然后就放在这里让大家都可以看到的监控视频。这一站就叫勃兰登堡站，然后它这个地铁的墙壁上还有这个勃兰登堡的介绍、历史的各种影像什么的。这个勃兰登堡门，这柏林的地位，在德国的地位大概就相当于是凯旋门在法国的地位一样。这是1989年这个柏林墙被拆除，然后大家在这个勃兰登堡门前举行这个集会庆祝的这个活动。这是一些世界各国的政要在勃兰登堡前参观，然后里根还在这个勃兰登堡前面发表了重要的演讲。哇，你说这个地铁站正对的就是这个勃兰登堡门了，这里的游客果然是很多。这是一个自行车旅游团，然后就是导游带着大家骑着自行车逛柏林，这个还挺有意思。可见德国这边这个自行车真的是很适宜旅行。前面也有一个自行车旅游团，应该是说欧洲吧，整个欧洲是吧，都适合骑自行车。游客还能租到自行车。这个勃兰登堡门呢是修建于1791年，到现在也有200多年的历史了。然后在200多年中呢，这个勃兰登堡门是德国非常重要的一个政治标志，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历史建筑。它是当时的这个普鲁士国王为了纪念他们打赢了这个七年战争而特意下令修建的这么一个纪念性的建筑。这个勃兰登堡门的上面有一个雕像，叫做胜利女神四战马车雕像，就是纪念他们当时的这个战争的胜利。然后这个所谓的七年战争呢，应该算作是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世界大战，就是当时的西方列强之间的一场混战。就当时普鲁士跟英国结盟，然后与法国、俄国和奥匈帝国的结盟军队一起作战，然后最后英国和普鲁士
王国取得了这场胜利的重要的战争，然后他们，然后普鲁士的军队还打到了巴黎，然后签订了巴黎合约，法国向他们投降，然后这场战争的胜利也正式宣告了普鲁士王国的崛起，成为了西方列强的一员。所以这个勃兰登堡门也是标志着这个普鲁士王国正式凌立为列强的一席的这么一个重要建筑。然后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广场呢，名字就叫做巴黎广场，就是为了纪念当年普鲁士王国的军队打到了巴黎，然后签订了这个巴黎合约。这个勃兰登堡门高26米，虽然跟现在的一些建筑比起来它不算特别高，但是它却足够的壮观。它这个罗马柱的这个直径就有接近2米，非常的粗壮，所以它虽然这个总体的建筑没有很高，但是却足够的壮观。它这是属于新古典主义风格的建筑，就是等于是文艺复兴之后的一种建筑风格，就它整体的这个结构是这种罗马式的这种柱式结构，然后但是它这个柱子呢又没有那么多这个雕刻的花纹，整体是比较简洁的。然后这个上面倒是有一些这个雕刻，但是整体来说比起那些哥特式建筑以及巴洛克式的建筑，它是相对非常比较简洁一些的。它这个胜利女神像呢是在这个勃兰登堡门建好之后3年之后才装上去的，然后这个胜利女神像装上去没多久，法国就出现了一个天纵奇才，名字叫做拿破仑，然后很快呢就攻破了这个勃兰登堡，攻破了这个柏林，然后拿破仑就以胜利者的姿势率军通过了这个勃兰登堡门，入住了这个柏林，然后甚至后面拿破仑还命人把这个勃兰登堡门上面象征着胜利的胜利女神像给拆了下来，运回了巴黎。但是尽管拿破仑是天纵奇才，那他也双拳难敌四手，后面拿破仑激起了欧洲列强的这个穷起而攻之，所以在第六次反法同盟的时候，普鲁士王国再一次打败了法国，然后他们拿破仑宣布无条件投降，然后他们再一次从巴黎把这个胜利女神像给接了回来。然后到后面二战时期苏军攻打柏林的这个柏林战役期间，然后苏联红军呢就攻打到了这个勃兰登堡门这里，然后他们就爬到了这个勃兰登堡门上面，把苏联红军的旗帜插到了这个胜利女神像的上面，然后当时的这个德军士兵就非常的生气，然后他们就直接用大炮轰击这个上面的苏军的旗帜，然后就把这个胜利女神的像给轰烂了，最后就只剩下了一个码头还保留了下来，然后现在那个保留下来的那个码头在一个博物馆里面。然后现在我们看到这个胜利女神的雕像呢，这是冷战时期当时的东德和西德合作按照原来的样式又重新修建了一个胜利女神像，给它安装到了上面。这个勃兰登堡门之所以叫做勃兰登堡门呢，是因为原来里面的一个城堡叫做勃兰登堡，而它最开始只是通往勃兰登堡的一座大门，只是后面这个普鲁士国王下令把这个大门建得更高更大，所以它现在的名字依然是勃兰登堡门。勃兰登堡对面这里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公园，柏林这边的绿化做得非常好，基本上走到哪儿都有这种绿地公园，然后这些公园里边的树一看都是长了好多年头的，都有个180年，有好多都是这种大树，然后当地人就经常到公园里边来休闲遛弯，躺在草坪上野餐聚会，还挺舒服的。哇，这个车也太酷了，这是1、2、3、4、5、6个人一块骑，然后还是围坐着骑。哦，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德国国会大厦，然后这个建筑距离这个勃兰登堡门也就是个400多米，然后这个是建于1884年，然后建成于1894年，建了10年的一个新古典主义风格的建筑，然后它也是这种罗马柱，然后外直立面是这种比较平直光滑的，然后也比较简洁，然后这个罗马柱上面有一些这种雕刻，然后上面有一些这种雕刻，这种方顶的这个建筑还是整体还是比较壮观的，它这个高度应该是比这个勃兰登堡门要高很多。啊，这就是这个国会大厦的正面了，确实是非常的高大宏伟壮观，而且还插了好多的这个德国国旗。然后这个国会大厦是可以进去参观的，但是要提前预约，从官网预约或者现场预约。现场预约的话可以预约明天和后天的，但是要排几个小时的队。然后它里边还有一个
玻璃的那个穹顶的建筑在它的中央，在外面只能看到一点顶，然后那个玻璃的穹顶的建筑在当年建的时候是非常难非常费钱的，技术要求比较高，可能是世界上最早的那种玻璃穹顶的建筑。然后这个建筑的整体建造费用呢，是由当年这个普法战争法国输了之后对于普鲁士的赔款来建造的，所以德国的这个国会大厦也有法国的一些功劳。这里有这个国会大厦内部的场景，里面还有一个餐厅，这餐厅估计挺贵的。然后后面就是它这个玻璃的穹顶建筑，非常漂亮，但是只能够进去才能够看到，在外面的话就只能够看到一个顶了。